张敬轩的 Next Chant 田演唱会昨晚踏入第十三场，夜晚去请嚟同乡陈雷一齐载歌载舞，两人合唱《西游记》嗨爆全场。不过都唔夠陈雷送上嘅礼物咁轰动，最近爱上针织嘅陈雷送上手织嘅咪套，就织咗一个咁样嘅。唔系，喂，咩嚟嘅先？你睇，我又揸翻好喎。你要唔要我幫你笠？好啊，你幫我笠上去啦。自由陳雷又唱出去嘅歌曲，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寻晚 encore 部分，现在就请嚟小师妹许静允，两人一起合唱《别为我好》。